建议的剂量跟用法是这样。首先，泰福乐无论是单一疗法或跟 Trametinib 并用，建议的剂量是150毫克每天两次，也就是一般我们台湾剂型是75毫克，等于是两颗75毫克每天两次，等于一天吃300毫克，也就是吃四颗，早晚各两颗，好，早晚各两颗，餐前至少一个小时或餐后至少两个小时服用，两剂之间必须要间隔12个小时。泰福乐必须要同每天相同时间，为提高病人的顺从性，当与这个 Trametinib 跟泰福乐合并的时候，这个 Trametinib 的剂量是每天一次，一次两毫克。好，用在这个无法切除或者有转移现象的黑色素瘤 BRAF 有突变的病人，一般就是口服这个泰福乐，无论是单一或者是跟 Trametinib 合并，就是每天两次，一次好，每天两次。然后一次是150毫克，好，150毫克，直到疾病恶化或出现无法接受毒性反应。但是黑色素瘤治疗的时候，一定要跟 Trametinib 合并。通常建议这样是每天两次，一次150毫克，直到疾病恶复发或出现无法接受的毒性反应。疗程建议是一年为止。非小细胞肺癌病人通常也是用泰福乐合并 Trametinib 并用，建议这样是口服150毫克，每日两次，直到疾病复发。或者是出现无法接受的毒性反应为止。调整剂量方式是如同这个地方，基本上轻微的副作用可以忍受，是继续治疗，必是临床需要加以监视。如果是第二级无法忍受，或者是属于第三级的毒性的话，基本上要暂停治疗，直到毒性反应降至零到一级，重新开始治疗的时候，应该降一个剂量，应该降一降。怎么降量？等一下会说。第四级的病人叫永久停药或暂停停药，直到降至零到一级，再重新开始治疗。这时候重新开始的治疗剂量要降一个阶层。怎么降呢？通常泰福乐基本上是150毫克每天两次，所以你降剂量方式就是一次降50，降50，所以第一次降从150降成100每天两次，过来就是从100降成75，有的对减，就要每次都减啊，要降100再减变成75毫克每天两次，那最后呢，这样再如果不需要再调剂量，就变成50毫克每天两次，但是目前不建议50毫克每天两次再继续调，因为这个时候就不太需要再吃这个，就不建议使用。那如果什么情况下只需要调整剂量中两种，因为泰福乐通常会跟 Trametinib 合在一起，如果什么情况下是只需要调一种不好一种，比如说发烧、葡萄膜炎、产生了 ROS 突变阳性的非皮肤的恶性肿瘤、左心室射出率下降，或者视网膜静脉阻塞，或者是视网膜上色素上皮脱玻璃，然后或者是间质性的肺病、肺炎产生，好，这个治疗是跟 Trametinib 有关的副作用。好，另外当有发烧的时候，病人如果不论是单用或者合并 Trametinib， 体温超过38.5度，这时候要暂停使用到泰福乐 ，Trametinib 就可以继续用相同剂量给予。这时候要给解热药物，好，包括所谓 ibuprofen 或者是普拉腾。好，那如果解热效果不佳，可以考虑用口服类固醇。病人应该接受感染症状或的和征兆的评估，并采取适当的治疗。在发烧缓解后，可以用相同的剂量，或者如果反复发烧，伴随有脱水、低血压、肾衰竭的症状的时候，则以调降一个剂量阶层，重新开始泰福乐的治疗，并同时给予适当的解热药物作为预防。另外，如果出现葡萄膜炎，局部治疗有效的时候，就不需要调整剂量。如果局部治疗桃葡萄膜炎没效，应该暂时停止使用。好，泰福乐，好，泰福乐到达发炎症状缓解，再以调降一个剂量阶层，重新开始泰福乐的治疗。当 Trametinib 跟泰福乐并用的时候 ，Trametinib 就不需要因此调整剂量，不需要调整剂量。好，因为反正就是泰福乐调剂量 ，Trametinib 不需要调量。好。当如果病人出现 ROS 突变阳性的非皮肤恶性的肿瘤，这时候呢，应该要将治疗的风险跟益处都要讲，因为它已经产生，因为治癌症、治疗皮肤癌、治疗肺癌、治疗所谓的黑色素瘤，又产生另外一种非皮肤性的恶性肿瘤的时候，这时候就要考虑到底这个治疗有没有因为又得了另外一种癌症，好，虽然只是一个非皮肤的恶性的肿瘤，好。另外呢，如果有左心室素的色素率降低，较基期降低百分之十，或者且色素分率低于正常值的下限，这时候呢就应该要参考
Chomotinib 的房单调整 Chomotinib， 因为这是 Chomotinib 引起的，所以只要去调整 Chomotinib， 不用才调整泰福乐，不用调整泰福乐。好，那如果出现视网膜静脉栓塞或者是视网膜色素上皮脱离，这时候的视觉障碍的时候，应该要参考 Chomotinib， 因为这是 Chomotinib 引起的副作用，所以去调 Chomotinib， 不用去调整合并使用的泰福乐的药物。好，如果产生间质性肺炎，基本上或者是肺病，基本上肺炎基本上都是跟 Chomotinib 有关联性，所以只需要去调 Chomotinib， 泰福乐是不用调整的，不用调整。轻度或中度肾功能不全的病人不需要调整泰福乐剂量，泰福乐不论单一疗法或者合并 Chomotinib， 用于严重肾功能不全的病人应该要特别小心。轻度肝功能不全的病人不需要调整泰福乐的剂量，但是对于中重度肝功能不全和不论是单一使用泰福乐还是并用 Chomotinib 都要特别小心。对于65岁以上的病人不需要调整其实的剂量，儿童跟青少年的安全性跟疗效性目前还不确定。好，给药方法，整颗吃配水吃，不可以搅碎或者打开胶囊，不可以与食物或液体混合使用，因为泰福乐的化学性质不太稳定，要建议在每天同一些时间吃药。下一次的剂量，因为它是早晚吃，要隔12个小时。当泰福乐跟 Chomotinib 合并使用的时候，每天服用泰福乐的时候，应该选择固定在早上或晚上跟 Chomotinib， 因为 Chomotinib 一天只吃一次，所以要选择要在同时使用。泰福乐应该在餐前至少一个小时或餐后至少两个小时服用。如果病人在服用泰福乐发生呕吐的情形，下一步应该重复服药，你把药吐出来以后不要重复服药，只需要在下一次预定服药时间再服药就可以。如果漏服呢，好，基本上如果漏服一剂泰福乐，如果距离服用下一剂药物不到6个小时则不可补服该剂的药物。当泰福乐跟 Chomotinib 若漏服 Chomotinib， 只要距离 Chomotinib 服药时间超过12个小时，就可以这个时候就可以赶快补服用 Chomotinib。